同仁，上午好。好。我看今天我们昨天很辛苦，我看了啊，因为昨天最后一个发言的，因为我来了几个人来找我，我后面离开了一下。昨天大家很辛苦，啊，今天的精神状态我看很好，是吧？我们给自己来一次掌声，好吧？这个我们第十七期经典教师骨干教师培训班，我每一次开会啊，讲了一个概念。我们经典骨干教师，骨干教师是什么？是起支撑作用的，起带头作用的，起领导作用的，是吧？主干、骨干、支撑的。所以我们凡是来参加这一次培训的，都是作为全国和海内外经典教育、中华传统文化教育推广的带头人，去领导人啊，去支撑作用的。所以我们大家，所以学习很辛苦。我们温主席讲了一个概念啊，辛苦才有幸福，是吧？辛苦就有幸福，不辛苦就没幸福，是吧？所以我们大家学习，原来我们这个课程应该安排是一个礼拜的，后面大家就讲很忙，所以我们压缩成三天，实际只是三天，明天要去考察，是吧？所以真正要培训啊，这只是一个开头，等一下我就马上给大家讲大学了，是吧？你看学一部大学，我们原则上要听完三个月，是吧？论语听完要一年，你起码学一年论语，你再去讲论语，是吧？最低一年，我们论语讲两年，是吧？别讲别做，那就有效果。所以我们大家呢，只是来把基本的原理、基本的要求，大家来研讨，啊，大家来研讨。我们在座的很多搞经典教育已经很有经验了，所以我们叫做研讨、研修，是吧？研修，大家交流。我们这些老师呢，叫做抛砖引玉，你们玉还在，都坐在下面，是吧？我们只是引玉。我们十七期骨干教师，我们讲了一个概念叫做黄埔经典黄埔军校，嗯，我们是黄埔十七期的学员，是吧？大家为我们黄埔十七期学员鼓掌。所以我们温主席又是黄埔十七期学员的名誉班长，我们张部长是十七级的班长，林老师是我们十七级的学习委员，还有我们的生活委员刘校长，我们还今天还要宣布一个文艺委员，要补选一个文艺委员，哎，因为九号晚上要进行联欢晚会呀，这个节目也排得要非常有水平，有文艺委员来牵头啊。那么我们一定要把这个活动搞好，十七级，这个班长是终身的班长，不退休的，不免职的，好吧？好。下面我就继续向大家汇报我前面的一个第一讲经典教育的一个师资的一个基本掌握的六讲。今天呢，我讲五讲，留着后面一讲是留到最后一天下午再和大家讲，就是大家提出来的经典教育之读经典怎么和
品德行为规范结合起来。我们昨天我们校长，山西的校长啊，老校长提得很好，我们这十几年来既研究经典怎么读怎么教，学校怎么抓这项工作，也重点啊在研究经典教育与学生的行为习惯。我们提出一个概念叫高尚人格，怎样培养学生的十大高尚人格，这是我研究的课题啊。我认为学校重点现在抓两项，除了国家规定的课程以外，抓五大经典，抓十大行为习惯训练，抓十大高尚人格塑造。所以十大行为习惯和十大高尚人格我留到最后下午，最后一天下午再向大家报告啊。下面我就接到啊昨天的讲的，那么中国传统文化，中华传统文化经典教育的理论依据，我们去推广啊。你要向各位教育局长、校长、家长、社会的人说，我们搞这个经典教育，人家问你，你是不是瞎搞的啊？小朋友读这些东西可不可以读啊？读了有什么好处啊？什么坏处啊？好处我讲了，家长他认为有很多坏处，他说我们都不能读，小朋友能够读吗？三岁小朋友能够读啊？我们在座的好多园长是吧，你怎么说服家长，说服社会上的不懂经典教育的人？哎，我就给你找了理论根据，我是专门研究教育的是吧，华中师大专门研究这个，我当师范校长专门研究小学教育啊，我的专业就是学这个东西，专门学教育学心理学，我教了18年心理学教育学，学校管理是吧。那么有没有理论依据啊？有，全世界全中国最著名的教育家讲的读经典完全可以，并且读了好得不得了。你看他们研究的成果，第一个是著名儿童心理学家朱志协，凡是学教育的，特别学学前教育、学幼儿教育的、学小学教育的，如果不知道朱志协，等于这个老师不及格啊，连朱志协是何其人也都不知道，肯定没学心理学，没学儿童心理学，没学儿童教育学。朱志协北师大的著名的博士导师，我们刚解放的中国第一位著名儿童心理学家，我们读大学读研究生课程就是学他的儿童心理学，就是他的，他就是代表中国儿童心理学的权威，国家领导人对他敬重的不得了的，全世界公认的。他提出一个观点，你看学前儿童的词汇数不断增加，词汇的内容不断丰富，词类的范围不断扩大，从言语实践中逐步掌握语法结构，言语表达能力有了进一步发展，从外部言语，外部言语就是有声能够说话，有声言语逐步向内部言语，内部言语就是思维了，内部的言语就是无声的，通过思维来表达了，哎，就过渡，并有可能初步掌握书面言语，初步能够掌握书面言语，孩子几岁啊？2岁就可以了。我们现在讲从3岁读、2岁读都可以啊，心理学家说的，还不是我这个教心理学、教教育学的老师说的，是吧？电脑早上可能没吃饭啊，司机呀，不是，不把病。
可以，这个资料太多了，这个电脑里面啊。著名教育心理学家潘书，教育心理学，大家听到啊，前面有一个两个词，前面是儿童心理学，潘书是中国教育心理学的最高水平的心理学家，叫做潘书。我们读教育心理学就必须他的就是权威。他怎么说啊？大量朗读可以保持儿童的注意力稳定，大量的朗读经典可以保持儿童注意力稳定。你看我们读经典最大的好处在这里，那些跳皮的学生呢，只要读了一两个月经典，他慢慢就坐下来了，是吧？我们在座的这么多台湾、香港啊，我们整个大陆的搞经典心理学，你看都有这个道理。过去我们都是在盲目，人家讲我们经典不好，我们没话说，说不出，不能说服人家，是吧？你把这个一看，教育局长好，校长好，社会所有的人，心理学家，你去查一查潘书，啊，进行思维和理解内容，并获得有效的记忆。你看，叠一个观点，背诵时熟记教材，提高是应该有一个是啊，是提高语文学习质量的重要手段之一。背诵熟记教材，背诵经典是提高语文学习质量的重要手段之一。现在我们的读经典，我是总结了两句话，经典学习经典是学习语文的最最好的途径和方法，是最重要最有价值的语文教学内容。经典叫做什么？我们用一句话叫深度文化，深度文化，最高品质的文学。你看哪，你学语文学什么？圣贤的经典，中国历代最优秀的语文作品，你读了这些东西，一篇能等一万篇。所以中国有一句话，大家把这句话要记下来的，一部经典胜过一万部杂书，记得没有啊？一部经典能胜过一万部杂书，一万部杂书。你看现在我们很多人读了好多好多书，当不得一部经典，是吧？所以花那么多时间精力读了没用，当不得我们读一部。我就讲，只要我们中国人啊，每个中国人读好五部经典，学问就不得了了。还不要讲读50部、500部，南老师讲要5000部，是吧？那个水平就太高了，是吧？五部就不得了了。我最后要给大家讲，最好要读好五部经典。好，你看他讲了，在语文教学中，背诵对于巩固字词、加深理解课文、提高读写能力、促进记忆力的发展均有积极的独特的作用。现在你可以回去给老师讲课，给家长讲课，一句一句讲，有没有作用啊？心理学家讲的，这个我们把这个资料都拷给你们了，你们回去，是吧？还有是，还有资料，是吧？第三条，你看，在学生反复的背诵过程中，后面我们讲，昨天我们易老师也讲了嘛，是吧？读书很简单，你读，怎么读啊？反复读，反反复复读，读多了就懂了，读多了就记了。这是很简单，就这一个读，要背吗？读多了就背，
如果背不的东西啊，这个学生不可能考出好成绩的，他将来也不可能运用的。运用什么？运用空气，是吧？脑子里没有装着东西，没有把东西编码编进去，储存进去，怎么来学习？怎么工作？怎么当老师？是吧？怎么写文章？怎么运用？首先要保证大脑储存东西。大脑现在只用了多少呢？这是我们心理学家研究的。现在我们人类的大脑只用了4%。看看我们在座的检查你的大脑用了多少了？96%的大脑在睡大觉。记住吗？把这句话要记住。全世界心理学家研究的结果，现在全人类大脑只用了4%。96%的大脑在睡大觉，我们有一些可能就不止4%了，这个只讲平均数了，是吧？我们有一些可能用了30%，有一些可能用了70-80%，但是平均全世界的人的大脑平均只用了4%。这个观点很重要啊。说人的大脑潜能巨大的，因为我是研究心理学的，专门学心理学。